今天呀，我在屋里玩尾巴，可无聊啦。团团爸爸说带我出去玩，到公园门口，我好期待。团团爸爸拿出大风筝，我兴奋地盼着风筝飞。风筝飞起来，我又蹦又喊。在湖边看到小鱼，我好奇，和爸爸玩水，溅起好多水花，好玩。游乐场里，我玩了好多。坐秋千时，我站爸爸头上，微风。爸爸给我买棒棒糖、钱，还有气球，差点飞了。幸亏爸爸抓住我，不然我就死掉了。喷泉旁，我玩水，开心。天黑了，爸爸背我回家，我打盹，真想天天玩。